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故事有点特别，是关于一位上海名校硕士嫁给台湾水电工的真实经历。这个故事简直是把两岸差异、爱情观念、家庭价值观都展现得淋漓尽致，让人看了又气又笑，最后还有点心酸。我记得小颖第一次来我们婚恋机构的时候，那个高傲劲儿，真是拿鼻孔看人。她一进门就说：“丽姐，你知道的，我是复旦大学硕士毕业，年薪40万，在上海金融中心工作，房子车子都有了，就差一个门当户对的伴侣了。”当时我就在想，这样的高材生找对象应该不难呀，但他却告诉我，周围全是互相算计的相亲局，我都腻了。听说你这里有台湾优质男士资源，我想试试看。哎妈呀！听到这里我就知道有戏，因为最近几年确实有不少台湾的青年才俊来上海发展，也有人专门委托我们帮忙牵线搭桥。不过我还是好奇的问他，为什么特别想找台湾男生呢？小颖笑着回答，听说台湾男生很暖男，很体贴，不像大陆男生那么现实，天天算计彩礼房子，而且台湾那边风景优美，生活节奏慢，挺向往的。我当时就乐了，心想，小姑娘啊，你对台湾的了解是不是只停留在偶像剧里啊？不过既然客户有需求，咱们专业红娘当然要尽力满足。就这样，我给他安排了几次相亲，但都不怎么成功。有的台湾男生觉得他太强势，有的觉得文化差异太大，还有的干脆被他的上海名校硕士光环吓跑了。直到有一天，一个特别的缘分降临了，那是在一次两岸青年交流会上，小颖的手机突然没电了，正着急的找充电器。这时，一个穿着朴素但干净整洁的男生主动借给他充电宝，谢谢你，救我一命。小颖感激地说，不会啦，举手之劳而已。男生笑着回答，声音带着浓浓的台湾腔。这个男生叫阿志，是台湾台中人，来上海参加一个水电工程技术交流会。没错，他是一名水电工，准确的说，他是台湾一家小型水电工程公司的技术主管。两人就这样认识了，聊了几句，竟然发现很投缘。小颖被阿志的朴实和温柔所吸引，而阿志则被小颖的聪明和独立所打动。小颖后来告诉我，丽姐，我当时就觉得很神奇，他一点都不像我印象中的工人，谈吐有礼貌，知识面也很广，而且特别真诚，不做作。是啊，这就是所谓的一见钟情吧。但是好戏才刚刚开始呢。两人交换了联系方式后，开始了频繁的网上聊天。阿志不像小颖之前相亲遇到的那些台湾男生那样拘谨，他坦率地表达自己的想法，也会直接指出小颖身上的公主病，这反而让习惯了被人捧着的小颖感到新鲜。我就喜欢他这种不惯着我的样子。小颖笑着说，感觉特别真实。阿志告诉小颖，他虽然是水电工，但在台湾这个行业技术人员很受尊重，收入也不低。他有自己的小公司，平时接一些工程，生活过得还算滋润。但是当小颖把这个消息告诉父母时，炸锅了。什么？水电工？你堂堂复旦硕士，找个修水管的？小颖妈妈气得差点晕过去，而且还是台湾人。那么远，你以后怎么办？他是不是看上你的钱了？小颖爸爸更直接，肯定是骗子。现在大陆姑娘被台湾男骗的案例多着呢，别被骗了还帮人数钱。面对父母的反对，小颖很苦恼，她来找我倾诉，丽姐，我真的很喜欢阿志，但是我父母说的也有道理，我们确实相处时间不长，我对他了解也不多，而且我担心万一去了台湾真的水土不服怎么办？我当时给他的建议是，感情的事旁人难以决断，但既然有疑虑，不如多了解一下再说。你可以去台湾看看他的生活环境，认识一下他的家人，这样心里才有底。小颖听从了我的建议，请了1周假飞到了台湾。阿志在桃园机场接了他，然后带着他去了台北、台中等地方玩了几天。小颖回来后兴奋地告诉我，丽姐，台湾真的好美啊，虽然城市没有上海那么现代化，但是很有人情味，很多细节都做得特别好。不过当阿志带小颖回家见父母时，情况有点尴尬。阿志的家在台中郊区的一个小镇，家里虽然不算富裕，但也过得去。他父母是地道的农村人，对这个来自上海的大城市姑娘充满了戒备。他妈妈一直用怀疑的眼光看我。小颖告诉我，好像我是来抢他儿子的坏女人一样，还旁敲侧击问我家里有多少钱，是不是想骗阿志的钱。天啊，我在上海1个月赚的钱可能比他们全家都多，我会骗他们钱？看来两边的父母都持有类似的偏见啊。不过这也正常，毕竟两岸虽然同根同源，但几十年的分隔发展，在社会观念、生活方式上确实产生了不小的差异。尽管如此，小颖和阿志的感情却越来越深。特别是在阿志来上海见了小颖的父母后，态度诚恳，没有一点架子，
还帮小颖爸妈修好了家里漏水的水管和跳闸的电箱，让小颖父母的态度有所软化。你看，我就说他是真材实料的好孩子。我对小颖父母说，技术好的水电工在哪里都吃得开，而且他在台湾有自己的小公司，不比在大公司上班差。经过1年多的异地恋，两人决定步入婚姻。当然，这个决定又引发了新一轮的家庭争论。你嫁到台湾去，以后怎么照顾我们？小颖妈妈担忧地问。你放弃上海的高薪工作和城市生活，值得吗？小颖爸爸也问道。另一边，阿志的父母也有顾虑，大陆来的女孩子会不会看不起我们这种小地方？会不会嫌弃我们家条件不好？会不会嫁过来没多久就后悔，然后离婚？面对两边父母的担忧，小颖和阿志坚定地表示，我们已经深思熟虑了，相信自己的选择。就这样，在双方父母半信半疑的情况下，小颖和阿志举办了简单的婚礼。考虑到各种因素，他们决定在台湾定居。小颖辞去了上海的工作。小颖对我说，丽姐，反正我有能力，去哪里都能找到工作，而且台湾的金融业也很发达，我可以试试看能不能找到合适的岗位。实在不行，就先在家休息一段时间，调整一下。我能感觉到他言语中的那种自信和骄傲。不过我也隐隐担心，这种强烈的自信会不会在未来的婚姻生活中带来问题呢？小颖婚后的生活可以说是一场预料之中的意外。刚开始时，小颖沉浸在新婚的甜蜜中。阿志在台中市区租了一套小公寓，虽然不大，但干净整洁，阳台上还种着几盆小花。小颖常常在朋友圈发照片，配文台湾小日子，悠闲自在。不过，现实的挑战很快就来了。首先是工作问题。小颖原本信心满满的认为，凭借自己的学历和经验，在台湾找工作应该不难。但事实证明，她想的太简单了。丽姐，你知道吗？我去应聘了好几家银行和金融公司，他们都说我没有台湾的从业资格证，而且对台湾市场不熟悉。小颖在视频通话中抱怨道，有一家公司愿意要我，但开的薪水只有我在上海的1/3，我才不要呢。其次是语言和文化差异。虽然都说普通话，但台湾的用语习惯和大陆有很大不同。小颖常常因为用词不当或者不理解某些台湾特有的表达而闹出笑话。我第一次去菜市场买东西，问老板青菜多少钱1斤，结果老板一脸茫然。后来我才知道台湾用台斤，而且说1公斤更常见。小颖笑着说，还有一次我说垃圾，阿志的妈妈听了很不高兴，说我讲话太粗鲁。原来台湾人都说垃圾是废弃物。这些小事积累起来，让小颖渐渐产生了一种格格不入的感觉，尤其是每次与阿志的父母相处时，那种尴尬和不自在更加明显。他们老觉得我是个骄傲的大陆妹，看不起他们。小颖委屈地说，其实我只是想融入他们的生活，但好像怎么做都不对。阿志夹在中间也很难做，一方面他理解小颖的不适应，另一方面他也不想让父母觉得自己娶了个不懂事的媳妇儿。但最让小颖难以接受的是经济压力。阿志虽然有自己的小公司，但收入不稳定，有时候1个月能赚不少，有时候却接不到什么单子。而小颖找不到合适的工作，两人的生活开始捉襟见肘。在上海，我从来不用担心钱的问题，小颖叹气道，但现在连买件衣服都要考虑再三。为了改善状况，小颖开始在网上接一些中文翻译和编辑的兼职工作，虽然收入不高，但总比没有好。同时，他也开始学习台湾的金融法规和市场知识，希望能尽快取得相关资格认证。就在这样的状态下，小颖和阿志结婚1周年了。阿志为了庆祝，特意请了1天假，带小颖去台北的高级餐厅吃饭，还送了她一条精致的项链。虽然不是什么名牌，但是我存了3个月才买的。阿志不好意思地说。小颖很感动，但心里又有些失落。在上海，他曾经可以轻松买下比这贵好几倍的首饰，不过看到阿志的真心，他还是很开心地接受了这份礼物。晚上回家后，小颖在朋友圈发了一张与阿志的合影，配文，与其在大城市里忙碌奔波，不如在小城过着简单幸福的生活，爱你老公。这条朋友圈获得了很多点赞和羡慕的评论，但只有小颖自己知道，这背后有多少不为人知的辛酸和挣扎。丽姐，有时候我真的很想回上海。小颖在给我的私信中写道，但我不想让阿志觉得我后悔嫁给他，也不想让家人朋友看笑话。我能理解他的感受，毕竟从小到大，小颖都是那个别人家的孩子，是父母眼中的骄傲，是朋友圈里的人生赢家。突然变成一个找不到工作的家庭主妇，这种身份和地位的落差确实让人难以接受。但小颖是个聪明人，她知道抱怨解决不了问题，
于是他开始尝试适应并改变。首先，他认真学习台湾的风俗习惯和说话方式，努力融入当地社会。他加入了社区的读书会和瑜伽班，认识了一些台湾朋友，通过他们更深入地了解台湾文化。其次，他开始主动与阿志的父母交流，不再因为文化差异而退缩。每周末，他都会和阿志一起回乡下看望公婆，帮忙做家务，陪他们聊天。慢慢的，公婆对这个大陆儿媳的态度开始转变。小颖其实很乖，就是有时候讲话方式不太一样。阿志妈妈对邻居说，但她对志明很好，我们也渐渐习惯了。最重要的是，小颖开始调整自己的职业规划，她放弃了高薪金融行业的执着，转而考虑自己的其他技能。我决定发挥我的语言优势，开始做大陆和台湾之间的商务咨询。小颖兴奋地告诉我，最近我接了一个台湾公司想进入大陆市场的项目，报酬还不错。就这样，小颖渐渐找到了自己的位置。虽然收入比不上在上海时的高薪，但也足够维持体面的生活。而且，她发现台湾的生活成本其实比上海低不少，住房压力也小很多。台湾真的没有大陆人想象的那么穷。小颖说，这里的物价确实比上海低，但公共设施和服务质量都很好，而且人们的生活节奏慢，更注重生活品质。这一点我很喜欢。然而，就在小颖以为一切都在向好的方向发展时，一个意外的消息打破了平静。阿志的公司因为一个大项目的失败，陷入了严重的资金困境。作为公司的负责人，阿志不得不动用自己的积蓄来偿还债务，甚至连他们住的公寓都要考虑卖掉。我们可能要搬回乡下和父母一起住一段时间。阿志愧疚地对小颖说，等公司渡过难关，我们再搬出来。这个消息如同晴天霹雳，让小颖一时难以接受。搬回乡下和公婆住在一起，那他的工作怎么办？他好不容易适应的城市生活又要重新开始。丽姐，我该怎么办？小颖在电话里哭诉，我不想回乡下住，那里什么都没有，交通也不方便，我的工作会受影响的。我能理解她的担忧。对于一个在大城市长大的人来说，突然要适应乡村生活，确实是一个巨大的挑战。但我也知道，这正是考验她和阿志感情的时刻。小颖，婚姻就是同甘共苦。我劝他，阿志之前支持你适应新环境，现在轮到你支持他了，而且这只是暂时的，等情况好转，你们还可以搬回城里。小颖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说，我知道了，丽姐，我会试着适应的。就这样，小颖和阿志搬回了乡下，住进了阿志父母的老房子。这座有些年头的2层小楼，有着传统的台湾乡村风格，周围是绿油油的田野和果园。对于小颖来说，这是一次全新的体验。刚开始真的很不习惯。小颖在微信上和我分享，房子有点旧，卫生间和厨房都很简陋，而且这里晚上9点后基本就没什么人了，安静的可怕。不仅如此，与公婆同住带来的压力也让小颖喘不过气来。婆婆总是对我的做法指手画脚。小颖抱怨道，做饭不对，穿衣服不对，说话不对，连走路都不对。而且她总是在阿志面前夸她认识的其他台湾媳妇多么贤惠能干，暗示我不如人家。阿志看在眼里，急在心里，但他也不知道该怎么平衡妻子和母亲之间的关系。他只能尽量多陪小颖，安慰她说这只是暂时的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小颖的心情越来越低落，尤其是每次看到朋友圈里上海同学的生活照，高级餐厅、豪华旅行、名牌包包，他就忍不住自问，我当初的选择到底对不对？一天晚上，小颖和阿志躺在床上，他忍不住问，你说我们这样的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阿志叹了口气说，公司最近接了一个新项目，如果顺利的话，3个月内应该能缓过来，再坚持一下好吗？小颖默默点头，但心里已经在盘算着。第二天，她做了一个令阿志吃惊的决定，我想回上海工作一段时间。什么？阿志惊讶地看着他，为什么突然要回去？我在上海有很多资源和人脉，可以找到高薪工作。小颖解释道，我想帮你分担经济压力，等赚够了钱我就回来。阿志沉默了，他知道小颖说的有道理，但他也担心，一旦小颖回到那个繁华的大都市，还会愿意回到这个简陋的乡下吗？但看着小颖坚定的眼神，阿志最终还是点了点头。好吧，但你要答应我，无论遇到什么困难，我们都一起面对，好吗？小颖紧紧抱住阿志，当然，我爱你，我只是想帮忙而已。就这样，小颖回到了上海，借助以前的人脉，她很快在一家外资金融公司找到了工作，薪水比她之前的还高。回到熟悉的环境，小颖感觉自己又活了过来。高楼大厦、繁华街道、时尚餐厅，这一切都让她感到无比亲切。丽姐，我感觉自己又找回了自信。小颖兴奋地告诉我，在台湾那个小地方，我都快忘了自己是谁了。我能理解她的心情，但也隐隐担心这种强烈的反差会对她的婚姻产生不好的影响。果然，随着时间推移，问题开始显现。
小颖越来越沉浸在上海的工作和社交中，与阿志的联系变得越来越少。最初，她每天都会给阿志打电话，详细讲述自己的一天，后来变成了简短的微信问候，再后来，甚至连问候都变得敷衍。而在社交媒体上，小颖开始频繁地晒自己的精致生活、高档餐厅、时尚聚会、高薪工作。有时候，她会加上类似大城市的魅力，这才是我想要的生活这样的文字。阿志看在眼里，心里很不是滋味，但他不想让小颖担心，每次通话都只说自己这边一切顺利，公司情况正在好转，等你回来，我们就可以重新租房子了。阿志总是这么安慰小颖，然而小颖心里却有了另一番打算。丽姐，我觉得自己好像不适合台湾的生活。小颖在给我的信息中写道，在上海，我有很好的工作，有自己的圈子，有自己的价值。在台湾，我只是阿志的妻子，只是一个外省媳妇。我很担心他的想法，便问，那阿志呢？你们的感情怎么办？小颖回复，我当然爱阿志，但我也爱自己啊。我想让他来上海发展，以他的技术，在上海也能找到不错的工作，我们可以一起在上海生活。我不禁叹气，小颖还是没有明白，婚姻不仅仅是两个人的事，还涉及到两个家庭、两种文化。阿志愿意离开自己熟悉的环境和事业，来到上海重新开始吗？时间过得很快，转眼就到了春节。按照约定，小颖要回台湾和阿志一家团聚。回台前，小颖特意买了很多礼物，给公婆的高档保健品，给阿志的名牌手表，还有各种上海特产。她想用这些来证明自己在上海过得很好，也想让阿志一家感受到大城市的繁华和自己的能力。但是，当小颖回到那个熟悉的乡下小屋时，她惊讶地发现一切都变了。房子焕然一新，墙壁重新粉刷，家具也更新了不少。院子里种满了花草，小路两旁摆放着精致的石灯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小颖惊讶地问。阿志骄傲地说，公司的新项目非常成功，我们赚了不少钱，我想给你一个惊喜，所以把房子重新装修了一下，怎么样？还满意吗？小颖勉强笑了笑，挺好的，但心里她却很复杂。一方面，她为阿志的成功感到高兴，另一方面，她又有些失落。如果阿志的公司真的好转了，那他回上海的理由又是什么呢？晚饭时，阿志的父母特意准备了丰盛的饭菜，还有几道上海菜，说是特意学着做给小颖吃的。谢谢爸妈。小颖感动地说。饭桌上，阿志兴奋地讲述着这几个月公司的发展，说新接的项目如何成功，团队如何壮大。小颖这才知道，原来阿志一直在瞒着他，不想让他担心。我本来想给你一个惊喜的。阿志不好意思地说，没想到你先回上海工作了。这句话让小颖心里一阵刺痛，她突然意识到自己回上海的决定，在阿志看来可能是对他能力的不信任。饭后，公婆 tactfully 离开，给两人留下独处的空间。小颖，阿志认真地看着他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小颖有些紧张。你还想回上海工作吗？小颖沉默了。这个问题她已经思考了很久。在上海的这几个月，她确实感受到了职业女性的成就感和价值，但她也无法否认，她想念阿志，想念他们在一起的简单生活。我不知道。小颖诚实的回答，在上海，我能发挥自己的专业优势，有更好的职业发展，但我也很想念你。阿志握住她的手，我理解你的感受。其实我有个提议。什么提议？我们可以在台中市区买一套房子，那里交通便利，你可以找适合自己的工作，也可以经常往返上海。我的公司最近也在考虑进军大陆市场，或许你可以帮忙对接一些资源，这样我们就能既照顾到事业，又照顾到感情。这个提议让小颖眼前一亮。台中市区虽然比不上上海的繁华，但也是台湾的主要城市之一，各种配套设施齐全，而且有了自己的房子，她就不用再与公婆住在一起，可以有更多自由和隐私。这个主意不错。小颖犹豫地说，但房子的钱我已经攒够了首付。阿志笑着说，剩下的可以贷款。台湾的房价比上海低多了，负担不会太重。小颖心动了，也许这就是她一直在寻找的平衡点，既不用完全放弃自己的事业和追求，又能维系与阿志的感情和婚姻。好，我们试试看。小颖终于下定决心。阿志开心地抱住她，谢谢你愿意再给我们的婚姻一次机会。就在这时，阿志的手机响了，他接起电话，脸色突然变得严肃。怎么了？小颖担忧地问。公司出了点问题，一个重要客户突然取消了合作。阿志皱眉道，看来我得立刻回去处理。小颖犹豫了一下，然后坚定地说，我和你一起去。阿志惊讶地看着他，你确定？当然。小颖微笑着，我可是复旦大学金融系的高材生，处理客户关系是我的强项，也许我能帮上忙。阿志感动得说不出话来，只能紧紧抱住小颖。
就这样，两人连夜赶回台中，一起面对这场危机。在小颖的帮助下，阿志不仅成功挽回了那个客户，还因为小颖的专业建议，改进了公司的财务管理和客户服务流程，使公司的运营更加规范和高效。你真厉害！阿志由衷赞叹。我一直以为你只是金融方面的专家，没想到在企业管理方面也这么有见解。小颖笑了，这些都是我在上海工作时学到的。看来我去上海工作这几个月，不仅仅是为了赚钱，也是为了学习和成长。这次经历让小颖意识到，她和阿志其实可以互补。这个主意不错。小颖犹豫地说，但房子的钱我已经攒够了首付。阿志笑着说，剩下的可以贷款。台湾的房价比上海低多了，负担不会太重。小颖心动了。也许这就是他一直在寻找的平衡点，既不用完全放弃自己的事业和追求，又能维系与阿志的感情和婚姻。好，我们试试看。小颖终于下定决心，阿志开心地抱住她，谢谢你愿意再给我们的婚姻一次机会。就在这时，阿志的手机响了，他接起电话，脸色突然变得严肃。怎么了？小颖担忧地问。公司出了点问题，一个重要客户突然取消了合作。阿志皱眉道，看来我得立刻回去处理。小颖犹豫了一下，然后坚定地说，我和你一起去。阿志惊讶地看着他，你确定？当然。小颖微笑着，我可是复旦大学金融系的高材生，处理客户关系是我的强项，也许我能帮上忙。阿志感动得说不出话来，只能紧紧抱住小颖。就这样，两人连夜赶回台中，一起面对这场危机。在小颖的帮助下，阿志不仅成功挽回了那个客户，还因为小颖的专业建议，改进了公司的财务管理和客户服务流程，使公司的运营更加规范和高效。你真厉害！阿志由衷赞叹。我一直以为你只是金融方面的专家，没想到在企业管理方面也这么有见解。小颖笑了，这些都是我在上海工作时学到的。看来我去上海工作这几个月，不仅仅是为了赚钱，也是为了学习和成长。这次经历让小颖意识到，她和阿志其实可以互补。看到小颖的变化和成长，我由衷的感到高兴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两岸婚姻虽然面临着文化差异、价值观冲突等挑战，但只要双方都愿意理解、包容和调整，就能创造出属于自己的幸福。最近，小颖又给我发来好消息，她怀孕了。她和阿志即将迎来他们爱情的结晶。我们决定，孩子会同时学习简体字和繁体字，既了解大陆文化，也熟悉台湾风俗。小颖自豪地说，她将成为真正的两岸宝宝，承载着我们对未来的希望。这不就是最美好的结局吗？各位朋友，听完这个故事，你有什么感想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你对两岸婚姻的看法和经历。如果你也想听更多类似的故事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我的频道哦。我是丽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